花园是心灵休憩的地方，风车自悠悠地转着，年轮的更换都是非常惬意的事情。这是我的后花园，我给它种了一片草皮，再搭配上一个大红色的风车，迎着风转动的时候真的好舒服。有时它会360度的旋转，太阳能的款式真的让人好喜欢。晚上它还会五颜六色的发光，1.9米的大高个勺子的款式，中间还有钻石的设计，上面是太阳能灯的设计，下面是地插的款式，想要放哪里就插在哪里，使用都特别的方便。喜欢的左下角去下单哦。